你问我有什么区别？这就是区别。清欢，局势已定，杀了我与你又有何用呢？陛下，陛下，破虏军已经包围圣都，都城禁军，全军覆没了。清欢，收手吧，让我好好爱你，好不好？现在杀了你，破虏军就会成一盘散沙，群龙无首。就算你杀了我，三皇子也会替我报仇的，到时候苦的只是百姓们。连三皇子都是你的一步棋。从你踏入大圣的第一天起，一切都是谋划。不是的，清欢，我是真的爱你，你相信我。只要你交出降书，放弃地位，我会善待你的，好不好？清欢，你相信我好吗？清欢，你信我这一次。我不用你善待我，我只要你善待大圣臣民。好，我答应你，只要你做我的皇后，我保证善待大圣的旧臣和百姓的，我发誓。好，清欢，谢陛下。清欢，清欢，清欢！大喜的日子，哭什么？当初陛下封至嫁衣时，心里是多么欢喜，哪知会有今日。大圣已灭，还叫什么陛下？以后没人护着你，一定要谨言慎行，知道了吗？是。朕奉天承运，一统灵圣，哀万世太平。圣帝清欢体念苍生，训位归顺，朕加其仁德，立为皇后，统摄六宫，武夷天下。清欢，你终于是朕的皇后了。当初陛下对臣妾总是循规蹈矩，不肯于礼一步，怎么做了皇帝就不守规矩？如今这天下，朕就是规矩。陛下可还记得大婚之前承诺了臣妾什么？当然记得，这辈子、下辈子、下下辈子，白泽都是你的人。不是这句，那是哪句？陛下曾经承诺过臣妾，一定善待大圣的旧臣和百姓。这朕当然记得。你的大臣都在殿下观里，
而且朕还减免了圣国3年的赋税，你放心吧。好，臣妾相信陛下是千古明君，一言九鼎，绝不食言。自然。啊！秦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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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圣13代不孝女，秦欢因情破国，无颜见列祖列宗，永世不负真心。玉叶，快传玉叶！秦欢，秦欢，我错了，你为什么要这样报复我？奈何生在帝王家，我把地位还给你，我做你的正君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你别走好不好？对不起，你又骗我。我说的都是真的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秦欢，我没有骗你，秦欢，秦欢，你快回来，秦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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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传月夜，月夜，月夜，快传，秦欢。秦欢，是否会相见？我化作青烟，幸福过脸。换你去离歌，是否诀别？化作冰雪冻结阴缺，金色断了线，辗转思念。化作因我的残念，划过桑田，直到那轮回的终点。愿为花落间似水流年，却为此生相约。解不开的是青山。来则一统灵圣两国，史称英宗皇帝。英宗即位初，纳圣国女帝为后。女帝含恨殉国，英宗以帝王礼葬之，自此一生未娶。后禅位三弟白书景隐于京郊深山，杳然无踪。时机已到，该去见老朋友了。白泽哥哥。白泽哥哥，这些花都是清欢布置的，喜欢吗？啊，我的花！为什么不好好待在天上，非要下凡陪我受苦？恭喜神君历劫归来。你不是说
我要经历3世情劫，为何才2世？还有，清欢呢？你别急嘛。他为何会变成这样？因为下凡陪你渡劫啊，他陪你一世，便会掉落一片花瓣。还有一片花瓣没落。对，这片花瓣便是你最后一劫。何意？因为当初你的指尖血救了这朵小花，因而触动凡心，开启3世情劫。现在要由你摘下这最后一片花瓣，让它消失，便能勘破情劫，修成大道。你笑什么？难道是第3世情劫太简单，乐疯了？我笑自己3世刻骨铭心，不过是命定结束，现在还要我亲手毁掉它。这天地之位，当真如此重要吗？你看清楚，一切情爱不过虚妄，它只是一朵花。不，它是清欢，是我的3生挚爱。你这是干什么？你要救他？你离天地只有1步之遥，你又何苦功亏一篑呢？我早就说过，天地之位，我不稀罕。那你求什么？长相守，永不离。他为何还不醒？你2次帮他逆天改命，他还活着就不错了，你还想怎样？喂，你又想干嘛？娶她回家。娶？哪个娶啊？喂，你说清楚啊！孽缘，孽缘呐！这位神君，请问忘川河怎么走呀？烟飞过眼中的秋水，春夜去至今回归。神君不可无礼，弄痛我了。你是谁啊？你不记得我了？小仙认得神君吗？
不好意思啊，我刚刚修成仙身，脑子还迷迷糊糊的，连自己叫什么名字都不记得了。你叫清欢。清欢，这个名字还挺好听的。我叫白泽。仙君，我还要去找忘川河，后会有期。当真不记得我了？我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不能忘吗？我只记得我身在忘川河边，应当努力修行，先成仙，再成神，最后如果有幸成为天帝的话，便可以与日月同辉，天地同寿。这些都不重要。神君好大的口气，恕清欢不敢苟同。瞧瞧，现在清欢都比你有志气。他一定会想起我们的感情的，我等他想起来，无论多久，我都等。你觉得他乐意想起来吗？你觉得他是有意忘记吗？爱有什么好啊？他有2世都为情惨死，多苦啊！还是修仙好，无忧无虑，逍遥自在。你说呢？夏虫不可语冰。是我，白泽已经走了。他总算走了。你就这么嫌弃他？我看白泽对你挺好的呀，关怀备至，嘘寒问暖。就是这样才不好。他离天地之位也就一步了，为什么天天不懂得修行，成天就只知道跟着我？我只是一个长相很普通，而且修为很差劲的小仙娥啊。他怎么可以为了我不思进取，放弃修行呢？你不觉得他长得很好看吗？啊？名字也很好听。他是长得很好看，没有错。不过他都已经上万岁了，我就300岁哎。反正我是不可能会喜欢一个不思进取的老头子的。白泽啊，白泽，你也有今天呐。司命大人，这些心里话我只跟你一个人说，你千万不要跟白泽神君说啊。神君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嘛？等一下，送你的。我不要。你不是很喜欢吃这个吗？我现在已经不喜欢吃了。你灵根虚弱，需要多吃一点桃子补一补。不用啦，食补只可以治标，专心修炼才是根本。修行虽是根本，但切记不可冒进。我不用你管。修炼了这么久，应该是时候。那个老头子一直不让我渡雷劫，等到我历劫成功，让他刮目相看。
没结束啊！清华，没事，有我在，我会保护你的。你好好活下去。清华，清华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妈！清华！你又骗我！我说的都是真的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清华，我没有骗你，清华，清华，你回来，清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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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愿意，愿意。问过太子，白泽哥哥，白泽哥哥。轻烟，轻拂过脸，换一句离歌，是否诀别？化作冰雪冻结阴缺，金色断了线，辗转思念，化作因我的残念，划过桑田，直到白泽哥哥呢？白泽哥哥，愿为花落见似水流年，却为此生相约。解不开的是情缠千结，我愿泪别敷衍。贪恋红尘风月愁如烟，来世只若初见。只愿再见面你我，再续前缘。白泽哥哥，我都记起来了。我化作轻烟，轻拂过脸，换一句离歌，我知道，诀别，化作冰雪冻结阴缺，金色断了线，辗转思念，化作因。你身为天帝了，那你还记得我吗？当然记得，不管是天帝还是白泽，我爱的都是清欢。可是，不是说天帝都是无情无欲的吗？天帝看破情爱，放下的都是杂念，只会爱得更通透。清欢，回顾当初，我才发现，原来当初是我先爱上了你，才会给你一滴指尖血，从而启动3世情结，修成正果。而你，就是我的真缘。
千年你我再续前缘。在人中走丢，情深在山外等候，往事留在眸子，蓦然回首。千帆在云海漂流，分别留在某处渡口，微雨流絮与我岁岁白头。长风走啊，走春秋啊，我独行其间，赴夜寻舟。雨晴空啊，口星浊啊，我正在喧嚣寂寥树浓。误入人间又把百般滋味入喉，方知人间事多难左右。醉在山河走罢百态冷暖染皱，才把世事无巧一家都看透。像春秋这一夜大雪满头，才把世事无巧一家都看透。但遇上春秋这一夜大雪满头，方觉岁月走不能从头。走战风月是热亦是烟火两头，才醉万丈红尘如酒。遇上春秋却一夜大雪满头，方知岁月走不能从头。走战风月是热亦是烟火两头，